Hello，大家好，我是一泰。今天我要向大家介绍如何利用 AI 工具来提升我们的工作和学习效率。随着科技的进步， AI 工具在各个领域的应用越来越广泛。通过合理的使用这些工具，我们可以极大的提高工作效率和学习效果，帮助大家更好的利用 AI 工具来完成各种任务。首先，我们来看看如何构建完美的提示词。提示词对 AI 生成内容的质量至关重要。好的提示词可以帮助 AI 更准确地理解用户需求，从而生产高质量的内容。我们需要使用的插件名字叫做 AIPRM for ChatGPT。这个插件的功能可以快速地设定角色，你需要填入角色、任务、约束、语境。输入完成后点击保全，然后选中，有显示这个就表示选中成功了。我们直接问他，我不知道该如何使用你，请向我提供说明介绍。他就会向我们提供详细的使用说明，帮助我们快速上手。在早期的时候， AI 是非常依赖提示词的，没有好的提示词就无法生成高质量的内容。早期的时候，想要生成好的提示词，需要告诉 AI 我是谁，我面临什么样的情况，我需要你做什么，这件事情的背景是什么，我需要你去怎么完成，以什么样的方式去完成等详细信息。这种方法虽然有效，但需要用户提供大量的信息，过程比较繁琐。然而，现在只要用到这个插件，就可以直接为你生成一个合适的角色身份。你只需要输入角色、任务、约束、约境，插件就会快速生成好角色。接下来，只要选中模块，然后直接提问就好了。这种方式大大简化了模拟角色的生成过程，既省时又高效。这个插件在提示词生成方面具有显著的优势。它能够快速生成高质量的提示词，帮助用户更好地与 AI 进行交互。传统的提示词生成方法需要用户提供大量的信息，而这个插件则可以通过简单的输入快速生成符合需要的提示词。这种简化的过程不仅提高了效率，还减少了用户的负担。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如何定制我们的个人版新闻。传统方式是自己去搜索新闻，进阶的方式是用个性化算法推荐，更深入的是算法加上思考，这个思考由 AI 来完成。通过这种方式，我们可以获得更加个性化和精确的新闻内容。我们直接先问他，我想看近期关于 ChatGPT 的所有新闻。插件会根据我们的需求提供新闻的标题和大概内容。如果我们不希望仅仅只是摘要，还希望它像搜索引擎一样，可以点击访问。那么直接问他，我想看近期关于 ChatGPT 的所有新闻，请为我提供标题和链接。插件会提供标题和链接，可以点击进行跳转。这种方式既保留了传统搜索引擎的功能，又增加了个性化推荐的优点。插件会从各个方面去了解，并基于特定主题按关键字或新闻来源提供信息。这样就不同于算法推荐机制，它猜我们想要什么，而这个搜索引擎是我们带着需求去找的。但比搜索引擎更好的是，插件会为我们筛选信息。这种方法不仅提高了获取信息的效率，还能确保我们得到的是我们真正需要的内容。这个插件在新闻定制方面表现突出。它不仅可以根据用户的需求提供最新的新闻标题和链接，还能够根据特定主题进行筛选。这种个性化的新闻推荐方式大大提高了信息获取的效率。
传统的新闻获取方式需要用户自己搜索和筛选，而这个插件则可以通过算法和 AI 思考，帮助用户完成这一个过程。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如何用 AI 制作 PPT。如果没有内容，可以让 AI 为你制作内容。AI 可以帮助我们快速生成 PPT 内容，并根据需求进行调整和优化。比如说，我需要关于 ChatGPT 的信息，请向我详细介绍。然后，我现在要制作一个专属的 PPT， 请为我提供合适的提示词。接着，请根据这些内容进行详细的扩充，以充实内容，并以 Markdown 的格式给我。通过这些步骤，我们可以快速生成 PPT 内容，确保内容详细和准确。复制内容后，到网站 Gamma 点击第一个，将我们复制的内容粘贴，然后选择一个合适的模板。如果需要进一步填充内容，可以让 AI 输出更细致的内容，最后在 PPT 上进行修改。这种方法不仅提高了 PPT 制作的效率，还能确保 PPT 内容的专业性和美观性。通过 Gamma 导入 PPT， 用户可以快速将生成的内容导入 PPT 模板中。这个过程简单高效，用户只需要选择合适的模板和布局，即可完成 PPT 的制作。如果需要进一步的填充内容，可以让 AI 输出更细致的内容。这种方法不仅提高了 PPT 的制作效率，还确保了 PPT 内容的专业性和美观性。自媒体文章的图片选择至关重要，合适的图片可以大大提升文章的阅读体验和吸引力。传统的做法是先分析文章哪些部分需要图片，再去找合适的图片。通过 AI 工具，我们可以更高效地完成这项任务。这个插件叫 Imaging Search。首先，我们直接问他：我不知道该如何使用你，请向我提供说明介绍。它就会向我们提供详细的使用说明，这样我们就能知道如何使用这个插件。你只需要输入我想要一张需要的文章，为我提供图片的链接。插件会结合你的文章提供合适的图片的链接，点击链接就能看到 AI 匹配的图片。如果对图片不满意，可以让 ChatGPT 制作出图片的提示词，再用这些提示词进行合适的图片搜索，还可以上传本地文件，这可以让以图文为主的文章事半功倍。Imaging Search插件在为文章匹配图片方面非常高效，用户只需要输入文章的内容，插件就会自动提供合适的图片。如果对图片不满意，还可以让 GPT 制作出图片提示词，再用这些提示词搜索。这种方法大大提高了配图的效率和准确性，使得文章更加生动和吸引人。接下来是如何用 AI 快速浏览视频。正常来说，看视频需要从头看到尾，即使开了倍速，也需要花费很多的时间和精力。现在，通过 AI 工具，我们可以快速了解视频内容，大大提高观看效率。我使用的是 NotGPT 这个网站，可以快速的读取视频、文件、文本。你只需要把视频链接给 NotGPT，NotGPT 就可以告诉你整个视频的内容。它会提取出视频的字幕，制作出视频的笔记内容，内容有摘要、重点、主要见解。这个方法的优点是显而易见的，它可以让你对视频的分析、研究、观看效率提高几倍甚至几十倍。我本人看到比较好的视频，会将视频的链接存储起来，存到一定数量后，直接发给 AI， 让 AI 告诉我内容，然后选择感兴趣的部分进一步了解。这可以帮我省去时间，把时间放在正确的事情上。
通过 AI 进行视频分析，用户可以快速了解视频内容，而不需要花费大量时间观看完整视频。AI 可以将视频内容转化为文本，使得用户只需要阅读文字即可了解视频的主要内容。这种方法不仅提高了视频观看的效率，还帮助用户节省了大量的时间，让他们可以专注于更重要的事情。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如果这期视频对你有帮助的话，记得点赞、收藏、订阅我的频道哦。